市场价200万的房子，法拍房动不动就可以捡到个5-60万，如此便宜的背后究竟隐藏着多少不能揭穿的秘密？一条视频告诉你这其中的原因。首先，法拍房的处置方式，法院不以盈利为目的，新房开发商要赚钱，二手房呢，业主要赚钱，而法院最大的诉求就是快速处理掉不良资产，解决债务人和债权人的债务纠纷。但想要把房子快速的卖掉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大降价，一般呢都会降到市场的7折。100万的房子呢，按照70万进行拍卖，要是一拍呢还没卖出去，还会再打一个8折，直接按照56万拍卖。你是不是很心动？半价买房的梦想竟然就这样轻易的实现了。我真心的奉劝你呢，千万要理性，否则呢很可能是前房两空。这就涉及到法拍房便宜的第二个秘密，冷静想一想，这几十万的捡漏怎么可能就随随便便到手呢？法拍房背后的长期租约问题、入住困难问题、违章搭建、高额税费等等28项风险，都需要买进人一一调查和解决，漏掉其中任何一个环节就会陷入无尽的麻烦。你能解决多大的风险，就能捡到多大的漏，这才是法拍房的本质。不然大家都去买法拍房了，这种好事怎么可能轮得到你呢？要是你既想捡漏又不想承担风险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找当地头部法拍公司进行服务，并且呢最好签一个风险兜底服务，出了任何的问题呢都可以进行全额赔付。像我们在杭州就已经帮助上千个客户成功入住了法拍房，所有的法拍房都能够进行流程化处理。如果你也对法拍房感兴趣，欢迎私信我。